记得初到厦门，第一次听到沙坡尾这个名字的时候，总觉得奇怪，但朋友却说很适合我，因为年轻有活力。现在回想起在沙坡尾生活的三年，还真是一个住不腻的地方。街道有随处可见有趣的创意小店，还能时常偶遇明星网红拍摄打卡。傍晚跑去演武大桥看一场橘红色的日落，一天的疲惫都烟消云散。可我总觉得到了晚上才是真正生活的开始。艺术西区里的音乐小酒馆，还有藏在小巷子里的那家烧烤摊，避风屋的海风，还有双子塔的夜景，一切都刚刚好。老城区的烟火气息和年轻潮流的结合，让这个港湾更加温暖浪漫。